各位老师、师兄、师姐，大家晚上好。晚上好。我是傅丽萍。我在长城学里面，2013年已经加入长城学了，大概11年左右了。在这之前上了初中级应该是2次，连这是第3次，高级班1次。在我上高级班的时候，2014年我真的很不可思议啊！我们到调整站完了这个高级班，就到那个调整站去帮人家调整那种能量真的是不可思议，很强很强那个能量。当下，我的师姐跟我讲我要调手，哇，师姐你的能量真的不可思议，很强很强那种能量很热很热这样，他讲。当时我就感觉到真的是上了高级班那种能量真的是特别不同的。哇，就是要好好的珍惜这个长生学，也感恩魏老师这么遥远来到这里帮我们做这个长生学。现在我要分享的是因为时常会失眠有时会不能睡，在楼下看了电视或者做了家务跑上去楼上房间睡觉的时候，倒在床上就是不能够睡，4点、3点、4点、5点看到钟，哇，还是不能够睡到最后是最近这一次来到这调整站我讲第二天是调整4号跟5号的那个穴位当下那个师姐吴瑞琴师姐帮我调的时候我感觉到后面有股很热的热量当时在进来的时候冷气很冷很冷，是咳嗽不停当下他一帮我调的时候我整个人怎么没有咳嗽了？马上止咳了，不会咳嗽了，很神奇很特别，真的是我们要好好的珍惜这个长生学，真的是不可思议。那我真的这次我要好好的珍惜，帮助自己要帮助别人。然后接下来就是那个。现在是每个晚上都是能够很好的睡觉，一觉就到天亮了，不会说失眠了。现在是我要分享第2个故事。今年农历新年就回到马来西亚西马吉隆坡家乡过年。一个不小心大年14还没过完，还有2天的时间要过完了。就去庙里拜拜，我妹妹讲没有人叫我陪她一起去庙拜拜咯。然后是去那个庙拜拜的时候就转运博运拜太岁拜好了那时候我们家师了不是拿那个金子去挂掉吗？跑到那个花宝炉那边有个八卦那个楼梯间又没有注意到一点了火是要放去那个炉去烧，一转个身整个人就倒去。跌倒摔倒在地上爬不起来叫我妹妹讲玲快点扶我起来，爬不起来了我讲，然后我就坐在那，她就拿去花掉那个金子然后是到后来很巧合有个铁打医师也在那边拜拜他看到我这样有个师姐跟他讲我跌倒不能够走路了，他就帮我当下就回去拿他的那个医药箱来帮我推拿这样推好是还帮我包我的脚，也不能够上车人家扶我上车。好的时候又回去咯，回到家的时候没有想到每次魏老师帮我们调那个能量毛巾每个都有调一次能量毛巾忘了。然后我的妹妹告诉我过了3天过后那个丽明我妹妹告诉我，那能量毛巾有吗？不拿来包那个脚，有没有想到后来是我才拿来包那个脚包了是。第三天、第4天第2天我早上起来，怎么我的脚那淤血全部打出来很不可思议那个淤青全部打出来，包了2天、3天、4天这样，然后是我差点贴打酒，我也不管它了我就用穿那个能量袜子。第1天哇起来的时候，第2天早上就起来，那个淤青也是退了很多，在
再穿了2天3天的袜子是，我那以前全部退到完了的。跑路也是比较消肿的那个脚能够跑路了。本来是不打算穿回来参加这个长绳节，因为跌倒蹦极是能够好那个脚啊。后来是看到那脚能够跑路，我叫我妹妹丽美，你赶快帮我订飞机吧，我要回来参加这个长绳节。因为不要错过这个机会，因为已经等了10年没有参加过这个长绳节，一定要回来参加。然后就帮我订了机票，我就19号就回来，就参加这个长绳节。然后10月9号要回去 KL 了。真的是我们有这样的机会啊，不要错过，要好好的珍惜。有机会参加我们就要来，有这个长绳节，因为这个长绳节哦，在这。我来参加这么多次啊，这一场长绳节是最大的，300个人，以前是差不多是100个人啊，现在300多个人哦，哇，真是，如果得空我们一定要来参加，有机会一定要来参加。老师，我可以讲我妈妈的故事吗？啊，可以啊。还有一个故事哈，就是我妈妈。因为3个月啊，我妈已经1月10号，妈妈已经过世了，往生了。因为在之前啊，因为我们每次回去是我啦、我妹妹啦、丽明，我们回去会挑那种毛巾啊，帮妈妈的衣服啊、裤子啊、毛巾，全部家里的人的毛巾、衣服全部拿来挑。然后妈妈因为是跌倒，2021年4月多跌倒就不能够走路了，坐轮椅。然后是她啦。就是不能够了，还不过是坐轮椅不能跑路。他起初呢，他能够自己啊，会泡东西啊，自己换便便啊，冲凉啊，我们就倒便便水给他，自己会冲凉。到最后是今年啊，1月多的时候，幸亏啊，我12月29号去年有回去，回到1月19号本来要过来文莱，然后是我妈妈1月10号就过世了。因为是每次给他调那个毛巾啊，能量毛巾啊，衣服给他穿，裤子给他穿。那个毛巾呢，在那个枕头边铺一条给他用，然后心脏这边要盖一条毛巾啦。然后是，当他要走的时候哦，我觉得啊，当下脑袋也是空，要忙着打电话叫救伤车来帮妈妈写那个死亡证书。我们家的侄儿哦，我弟弟的孩子。很可爱哦，有3个年轻人啊，20岁左右这样啊。他讲摸到婆婆的心脏这里还有温哦，他讲啊，快点，就不要讲把我妈妈抱起来，坐在轮椅上，坐在那轮椅那边推出来大厅那边。我弟弟回来看到这样子，快点推进房间。当时啊，因为人往生了，一定是不能够坐得直，他坐轮椅像平时这样坐轮椅坐得直，他不会弯腰，你知道吗？很奇怪，很神奇哦，我就奇怪，怎么变到这么会这样子啊？老师我也不懂当下哦，这样子，他讲婆婆有在救了，快点叫救伤车载他去医院看医生。这样我小弟就赶快回来咯。他讲，因为他店要关了，我们7点半回到家，本来是要帮我妈妈吸那个痰哦出来，因为很多痰啊。最后那一天是他的痰啊很厉害，你知道吗？一直我讲啊，我跟我妹妹讲，不要喂她吃那个牛奶那些了，怕她等到嘛，等下是她不能够呼吸。她讲啊，不要再给她吃了。我讲是就这样哦，我讲是这样子是，她讲你给她换便便先，然后是你不要再给她吃了换便便，然后是换了后是我就要扶她起来嘛，她的嘴巴是张开。我讲我妹妹讲，你看听妈妈讲什么？听不到嘞。我讲我是听没有她讲什么。过不久是2个又扶起来，跟她摸一下啦，跟她夹持一下啦。然后是都不久哦，突然间没有气了，没有反应了，那么没有反应了，好像妈妈没有反应了哦，怎么办呢？然后另外一个妹妹啊，在外面又洗掉讲，猪快进来，妈妈没有反应了，进来是我，后来是把你放在我们家里的群组里面啊，跟我弟弟妹妹讲，你们快点来呀，妈妈没有反应了啦，快点过来。当时就是这样，妈妈就跑掉了咯。我就是想到很可笑，就是那3个年轻人把妈妈不要讲抱在那个轮椅上坐住，就推出来大厅这边，要叫救伤车来载她去医院。我不
怎么还做到这也不会弯腰，你知道吗？就这样哦，然后就讲了，他们快点推回去房间，因为我不可以，因为我在外面是忙着打电话，没有去房间看。等到我有空的时候是，等到那救伤车的时候，我妈已经去世了2个小时02分，当下啊。就是02分，我讲对，我讲那个医院的人讲你讲的很刚，因为我妈是走了，大概是7点02、03分就跑了啦。那个救伤来到是已经9点钟了，出一点点了，好像有2个小时多。我讲对，没错。啊，老师是那能量毛巾帮助到我妈妈，做时做了直，她不会弯腰哦，坐在轮椅上还是直，人已经走了40分钟了，知道吗？还是直哦，做到。我就好像觉得很像很神奇不可思议，人走了是一定是不能够再做到怎么样了啊？老师，我是分享到这里啊，谢谢。好，我们谢谢傅丽萍师姐的分享，谢谢。